不知大家是否知道，百度是不允许用户使用第三方下载工具来下载百度网盘中的文件的。一旦发现有这种行为，它甚至会采取封号的措施。在这样的高压下，许多用户只得屈服，被迫使用百度自家的客户端程序来下载其网盘中的文件。但是，百度网盘自己的客户端程序会限制下载速度，下载文件会变得很慢，这是大家最不爽的地方。为了吸引这些下载权限被禁封的百度网盘用户，爱奇艺旗下的万能播放器推出了一个网盘插件，增加了百度网盘下载功能。用户登录后就可以上传和下载自己网盘内的文件，据说下载速度不受限，并且支持断点续传，支持在线播放网盘中的视频文件，也不会封号。不过，这个功能插件目前还不算太完善，不支持同时下载多个任务，不支持下载文件夹。如果你不在乎这些缺点，还是不妨一试的。这次我介绍该软件的一个特别版本，是网上大佬根据爱奇艺万能播放器的官方版本制作的一个特别版。它删除了与百度网盘无关的其他功能，也就是说，你可以只把它当做一个百度网盘的第三方客户端程序来使用。软件下载后是一个压缩包，把它解压到指定的文件夹。然后进入到它的目录当中，运行其中的安装程序。在这个过程中可能会弹出窗口报错，不用管它，直接运行即可。软件运行后，在其主界面的右上角点击百度网盘的图标，在弹出的窗口当中输入自己的百度网盘账号和密码。登录网盘当中，就可以下载自己网盘中的文件了。这跟使用百度自己的客户端程序的方法是差不多的，但它还支持在线播放。和官方的客户端程序相比，速度更快一些，但也并没有特别快。如果你要下载别人分享的百度网盘链接中的文件，那么要按照下面的方法进行操作。后面的下载过程，这里就不再演示了。谢谢观看。